大家好，我是老侯，我现在在睡眠室这边，然后我要问他一个我心中隐藏很久的一个问题，就是我老爸之前失智，然后后来死的，然后我老爸在年轻的时候他睡觉也是很会打呼，那我想问他说，打呼会跟失智是有关系的吗？各位好我是睡眠技师那个打呼跟失智有没有关联？它其实有很高的相关性。那为什么这样讲你只要打呼，就有可能有睡眠呼吸中止。那睡眠呼吸中止呢，它的那个睡眠品质就会变得很糟。那睡眠品质变糟，就会影响到它的脑部活化的跟一些休息的一些过程。那你头脑休息的状况越糟糕的时候，它老化的几率越高。所以当你有睡眠呼吸中止的时候，你的那个失智的状况其实就会提前发生。那就是当你有呼吸中止的情形的时候，你那个老年痴呆啊、失智啊、阿兹海默这种脑退化的疾病就更容易发生，而且它是那个发生的年龄就会提早。是不是就是说我睡眠呼吸中止，然后睡不好，然后我就长期缺氧？长期缺氧的时候，我的脑部的氧气就比较不足，然后所以就比较脑部的功能就下降，是不是？应该是说你长期缺氧导致你的大脑没有正常的休息。那一般人好好的睡眠，他可以休息到6到8个小时啊。然后你的晚上的休息没有办法持续这么长，你会一直被中断掉。那你一直被中断掉，你的退化的时间就会提早，老化的几率就会提高，这样子。因为我今年42岁了，我觉得我的脑袋有点越来越记不清楚，然后反应很慢。这个回答老侯，你说你最近有开始在戴那个，就戴1个礼拜而已，戴1个礼拜的呼吸器。那我会建议你再持续的接受这样子的治疗，你再过1个月回来，你再去看你的那个记忆力啊，你会觉得应该是有某种程度上的改善。我最近看到一篇报道，就是说，其实只要好好的睡觉，1天你的记忆力就会直接恢复。